张颂文主演的年末压轴古装悬疑剧震撼来袭，千古名画《清明上河图》竟隐藏着4大诡异奇案：梅船消失、冒妖索命、血面考生、尸体倒挂，桩桩件件令人毛骨悚然。故事开始极高能，满载船客的梅船即将撞上拱桥时，突然一团白雾从桥底弥漫开来，而雾中似有东西发着亮光，好似五彩祥云天降祥瑞。就在百姓纷纷以为这是吉祥之兆时，下一秒桥下竟传来阵阵惨叫。随着白雾散去，百姓顿时吓得亚麻呆住，河中竟浮现数具尸体，尸体身上都有同样的伤口，是由3角刺匕首状利刃所致。而旁边的小船上挂着一张血书，赫然写着替天行道贪猪待宰，船头还摆着一颗会动的猪头。最为离奇的是，刚刚还满载船客的偌大梅船，竟在众目睽睽之下凭空消失。就在众人惊讶不已时，水下又突然浮出一个蒙面女子。大理寺贴书小吏赵不由发现此人竟是自家娘子温月，这让他不由得想起了15年前的一桩相似案件。官吏李岩和随行人员在船上被杀，除了李岩惨遭砍手外，其余船上所有人的死法与此案几乎一致，并且现场同样留下猪头和替天行道的血书。更为关键的是，从2桩案件尸首身上的伤口来看，凶器均是十分罕见的3角刺匕首。赵不由据此断定2桩案件必有关联。当年负责侦办此案的大理寺，在汴河附近搜寻可疑的落水之人时，赵不由恰巧被围观群众挤下水，便到客栈换衣，不想却闯进了温月换衣现场。对方同样湿透了衣裳，好在双方假装落水夫妻才躲过盘查。最终大理寺当场剿灭了3名凶犯。根据血书上的内容推测，应该是有人觉得李岩贪腐，所以替天行道将他砍手。但赵不由看过卷宗，发现疑点重重，他怀疑这个案子大理寺没办干净。如今娘子又跟当年一样出现在现场，回家时头发还沾有水草，赵不由怀疑温月牵涉其中。为了包庇妻子，赵不由以提供当年案件线索为由，接近了办案的开封府巡视顾镇。他偷偷将一只癞蛤蟆塞进猪头嘴里，结果猪头竟开口说话。趁办案官吏注意力被猪头吸引时，赵不由誊抄了一遍落水名单，并偷偷把妻子的名字抹去。殊不知顾镇似乎已经起了疑心。我刚才开口说话了，说什么？这里边有只蛤蟆，应该是天凉，蛤蟆找了个暖的地方。你会害怕吗？蛤蟆有什么可怕的？